虎年新年到，虎年一起报效，欢庆虎年一定要更美好。虎让虎年新年到，虎年虎虎生威妙，老虎好利，真是不得了。学生角度看校园，这里是玉中学籍报道，我是陈伟杰，我是李美英，钢化灯笼闪耀暖意，祈愿幸福与美满，今年氛围感满满。由于在春节期间山达根的冠病确诊数量不停飙升，玉中无法如期举行一年一度的全校师生推磨迎春大团拜。为了延续往年全校共庆新春的优良传统，玉中特别在新春前夕至元宵节的这一段时间里，别开生面地举办了壬寅年线上串烧新春大团拜活动，让全校师生在疫情的限制下也依然能够感受到欢庆新年的气氛。那么线上串烧新春大团拜的氛围究竟是什么样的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玉中于2022年1月22日起至2月15日，分别于不同的时间在实体及线上呈现了串烧式的精彩节目，其中包含了行动组所精心制作的新春贺语短片。书画学会举办的师生推春比赛，同学呈现了别出心裁的线上表演，其中有来自管乐团的动听演奏。华乐团演奏的新年歌曲《迎财神》，弦乐团演奏歌曲《样样都吉祥》和《嘿财神》，演变社的《鼠来宝》，玉中初一新生曾宝一和李金怡献出了婉转美妙的歌声。同学们使出了浑身解数，献出了他们满满的祝福与创意，来祝贺每一位观众。学校还特别举办了幸运抽奖活动，有兴趣想要一睹表演者风采的观众朋友，欢迎扫描影片中的二维码，或者到面子书搜索山达根豫园独立中学官方网站。距离阻隔不了同学们的热情，口罩掩盖不了师生们的欢笑，希望在新的一年里万象更新，否极泰来。也希望在不久的将来，师生们便可以再度欢聚一堂，共庆新春佳节。在此，玉中学籍祝愿荧幕前的您，喜乐伴春风至，平安随虎虎临。我们的报道到此结束，这里是玉中学籍，我们下次再见。